哎、我跟你说，我最近吃午餐都不用花钱哦。好，有没有吃？不是，我最近发现一个工具。好，谁？你说哪个工具？才不是什么工具人嘞，它是一个点餐工具，只要自己去拿餐，它就会送我点数喽。那个点数可以干嘛？当然是请我吃午餐啦。所以啊，我有好几餐都是免费的哦。你看哦，我吃饭都在赚钱，你吃饭呢就只会花钱。那你是娶了老公，还觉得嫌贵？没有嫌贵啦，只是我老公没有用闪优点。我真的觉得这个 APP 比我老公还懂我。我有听到。